我们应该都听过这种故事，就是你在一个什么什么什么跳蚤市场或什么干嘛的，买到一个毫不起眼的东西，你以为那没什么，结果后来才发现是一个什么艺术品干嘛的，然后很贵。Well， 最近才发生了一个这样的事情，这个是9月初的新闻哈。所以这里说的就是在二手店，你买到了一个，有一个人买了一幅画，结果这个画竟然是一个厉害的一个艺术家的真迹。那我们就从里面学一些单字吧。所以例如说二手店就叫做 thrift store， 真难念这个字。所以 thrift 这个字其实就是有那个节俭之类的意思。OK， 所以要是你是个节俭的人， you are a thrifty person， thrift 真的不好念，要咬舌头 th 来开头，就像说谢谢 thank 那个 th 一样。然后 rif 就是 riff， 所以合在一起就是 thrift，还要用 T 结尾 ，thrift， 形容词 ，thrifty。我刚刚有没有说我的开头啊？大家好，我是 Paul， 最后做英文起读。如果我刚刚说了，再说一次也没关系。好 ，Anyway， 所以他在这个 thrift store，OK，、okay? 买了什么呢？买了一个 painting， 几块钱？4块钱。如果用美金来算，就是100多块。OK， 那他就开玩笑，说不定这是一个厉害的艺术家画的，所以被谁画的有时候用 by 来当作介系词，所以他这里说 I joked that it was by a famous artist、oh, so the painting was by a famous artist， 所以他画的 by 这个介系词，结果他对了，他真的是说对了，然后他就可以捞进了 250K， 也就是千万十万25万的这边的币值，不知道是什么，所以他能够赚了这么多钱进来，用的一个动词也是很生动的，生活上会看到，就是 rake， R A K E。一般来说 ，rake 这个字它是那一种，就是我们秋天的时候地上很多落叶，我们会用一种耙子来把那个落叶收集起来，那个就是 rake。还有像例如说，你知道跳远啊，三级跳的那个场地，它不就是沙吗？跑跑跑跑跑跳，然后落在那个沙上，有没有？那个跳在跳沙，那个沙就会乱，就会被你弄得凹凸不平啊，比较乱一点。那这时候旁边可能就会有人用那个耙子把那个沙给铺平一点点，那个动作也就是 rake。所以那个耙，基本上这个跟耙子的用法一定是往里捞的，你懂我概念哦？它不会是往外推，像拖把可能就是往前推。也可能往后拉，所以可能前后都有，或者是左右拖把，对不对？可是 rake 呢，基本上就是往一个方向这样子，所以他常常拿来讲说：“哎、欸，我今天赚了多少钱？”你就想象这些钱像这些钞票像是落叶掉在地上一样，然后你把它 rake in 进来，你看是不是很生动 ？Right？ 所以 rake 的介系词后面往往接的就是 in。所以报道里的标题的确也是，所以他 might rake in 250K， 好，很屌。来，我们把这故事整个来看一下。所以他本来是一个这个古董的收藏家，所以古董就是 antique，an antique collector， 所以他是一个古董的 collector 收藏家。Bought a $4 painting that has been set to be auctioned off。For up to $250,000 at a thrift store. 好，我觉得这个 at a thrift store 放的位置非常的奇怪，但无所谓了。好，所以再看一次这个句子，所以他是一个 antique collector， 买了一个四块钱的 painting。我觉得他就应该这个 painting 后面就应该接 at a thrift store。OK， 那他把介系词地方副词放在最后面，会被我误以为是他会在一个 thrift store。然后去拍卖出去，不是吧？他会在别的拍卖场。好，我不挑剔他这个，所以这个东西就后来呢，就被大家认为应该是能够拍卖到这么高的钱，所以拍卖这个字就是说 auction， 所以 auction， auction， OK， 拍卖应该没问题啦。好，然后他的开头接下来的报道，他有说一下，他有一个成语。就是谁的垃圾可能是谁的财宝，这样就我认为没有用的东西到你手上可能就变得很棒。所以 as the old saying goes, one man's trash is another man's treasure. 所以这个成语还蛮常看到的。OK, one man's trash is another man's treasure.
This could not be more true for the seller of a Newell Converse Wyeth painting. 这个艺术家我根本也不知道，反正把名字念出来了。Newell Converse Wyeth that will be auctioned in September. 那这边有一个它的构句方式是 This could not be more true. OK, 所以我们把这个稍微这个抄下来一下下。所以什么什么东西是很真，好，什么什么东西说的很有道理。所以我们先讲一个什么什么东西，然后就说这个话真有道理啊，因为什么什么什么接下去。所以你要讲说这个话真有道理，你就可以直接说 This could not be more true. 所以这个已经 true 到不能再 true 了，所以用这种很比较浮夸的方式来描述一件事情。所以一个人的垃圾会是另外一个人的 treasure。而这个东西是很有道理的，因为有一个人就买到了一个什么什么东西 ，right? So this could not be more true for 什么什么什么这样 ，OK? 好，所以我们再往下看的话，这边有的，好，这个 painting 就长这个样子 ，OK? 你说你看得出来很厉害吗？我是看不出来了。All right, 所以他总之在所以在英国买到，在 New Hampshire 这个地方 ，Manchester, New Hampshire， 然后而且是17年的时候，所以哇，这已经是蛮多年前的事情了，至少6年前了。好，所以他的确，这是真迹。好，所以那真迹这个词呢，其实我们很常看到，这里用的字叫做 authentic， 所以我们来读一下 ：She did not know that it was in fact an authentic piece by the artist。好，所以这是一个 authentic 的 piece。OK， 所以真的架杠的这样子。好，所以然后这个故事其实到这里就差不多了，因为我们就知道接下来就会卖出去，然后卖的钱应该是蛮高的。那我们恭喜这个人在这个 thrift store 哈买到了一个这么棒的一个东西。好啦，希望你喜欢今天这样的故事，要是有机会去逛一逛这种二手店，说不定你也能捡到宝。OK， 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